すごく好きになって生きててよかったって思える、それはだいぶすごいことな気がするんです。ヤバイ！台湾人的爱让日本歌姬好吃惊。由佐藤健、满岛光主演的大师剧《First Love》初恋，近期在台湾掀起热潮。剧中宇多田光神曲《First Love》也重回巅峰，在台湾 Spotify 夺下热播前50排行榜冠军宝座。宇多田光本人得知消息后，也在推特发文：“哇，台湾，这太惊人了！我不敢相信，我15岁时录的歌，竟然在24年后夺下热播榜冠军。”有台湾歌迷在下方留言补充：“在不分类周榜以及日榜也是冠军哟。”宇多田光也惊讶回应 ：“That's crazy！” 也有歌迷趁势留言敲碗：“请来台湾开演唱会吧，想听现场的 First Love。”事实上，不只是 Spotify、 First Love 在台湾 KKBOX、 Apple Music 等音乐串流平台全面霸榜夺冠，歌曲在 YouTube 频道上也冲破7000万次观看，金边每天也都要听个五遍才肯罢休。看来一旦中了 First Love 初恋的毒，要逃出去可没那么容易。